仍然懷念他，一起去學吉他，一對黑眼圈，回夢中三暑假。以後我都冇掂過吉他，至於暑假，為求發泄出一切，流眼淚亦無他。人人談論我，將我當做笑話，因我失去他，寧願天天請假。不過點都好過隔籬班嘅同學啊，告咗假之後就冇翻過嚟啦。但能夠接觸戀愛，亦已賺到些牽掛。我最初面紅，現在雙眼通紅，在幼稚還是覺得戀愛如夢。我再不面紅，但願不再衝動，愛到入城大也分開，預計之中。然而我越說越激動，這失戀感覺怎形容？初戀難忘，初次心痛。拿着舊日合照，想起我在撒他嬌，我得到的禮物都不算少。仍然無電話，等於告別了嗎？初次感覺到期待多麼可怕。原來好恨得到一樣嘢係咁辛苦嘅，不過有得恨仲有咁多恨。但能夠與他好過，別要動氣責怪。